场举行闯关比赛，鸭子兄弟来帮忙。来了5只鸭子，这是今天的闯关内容。看看都来了哪些动物。鸭子踢走足球，足球撞碎方块，变出小狗。小狗。鸭子踢走足球，足球撞碎方块，变出袋鼠。袋鼠。鸭子踢走足球，足球撞碎方块，变出猫咪。小猫。鸭子踢走足球，足球撞碎方块，变出猎豹。猎豹。鸭子踢走足球，足球撞碎方块，变出羊驼。羊驼。